就是我家孩子之前不是在你这吃了药好了嘛，但是他这2天又开始咳嗽了，这到底是为什么呀？他这2天是不是吃了什么寒凉东西啊？比如说西瓜呀，或吹了空调？我前2天的时候给他就是天气热吃了一小口一西瓜。那你肯定呢，你在恢复期间吃了寒凉东西，吃了水果的话，肯定会容易反复咳嗽啊。孩子反复咳嗽一般是这3个原因所导致的。第一个就是没有忌口，就像这样子吃了西瓜，吃了寒凉的东西，因为感冒期间他在恢复，脾胃功能处于一个虚弱的状态，这个时候你给他吃寒凉的呀，吃那种难以消化的食物，就容易生湿生痰，就会咳痰出来，他就会反复咳嗽。第二个就是反复受寒，你家孩子出汗比较多，体质比较虚弱，然后吹空调，吹空调的话寒气容易进去，肺气就会失宣，肺湿宣降就会引起咳嗽，所以吹空调受寒它也是导致孩子反复咳嗽的原因之一。第3个就是你没有调理脾胃，体质比较差，抵抗力比较虚弱，容易出汗呐，大便不好，胃口不好，然后整个人比较黄黄瘦瘦的。这个时候你要把脾胃功能调理好，抵抗力增强，他就不会那么容易感冒了。